台北市朱元里里长和居民举着布条聚集在行政院前抗议，邻近的建国啤酒厂原本规划要转型成啤酒文化园区，包含公园绿地广场，如今却传出中央将全区的三分之一约 1.76 公顷土地规划为台北科技大学校地使用，让居民不能接受。我们也是说想了一个应该是适应的办法，其实呢建国啤酒厂这一块土地啊，有两个土地十分所有权人，第一个就是国产署财政部，第二个就是建国啤酒厂他们台酒公司，两边一边占85%，一边占15%。那财政部当15%的这个部分呢，可以从他们的新建企业总部的楼地板面积啊，15%给他们去先去充作他们的校地校舍使用啊。我想应该这是第一步。万一说已被晋升到几百名以内的时候啊，那么再说。但是基本上他这样的变更的话，第一个没有侵害到本案的计划的西部计划，那直接给他的时候呢，那北科大这边也是有校地双赢哦。然后我们今天来的诉求呢，重要的就是说请那个1044号把它撤回，因为他因为是他的撤案才有1044次的这个都市审查委员会的这个审议，再讨论他的本案，这个推动给，然后再请台酒公司这边向台北市政府申为这个撤案，啊，然后把所有的案子啦回归原本，那我们就要做一个客观的协议。那台北市政府今天所要求的他的维护古迹，就算没有增额容积的部分，他还是要编列预算来做维修。立委王宏伟也到场声援，表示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介入主导后，取消原本规划的公园广场，转为北科大使用，剩下的3.44公顷由台酒新建企业总部，过程忽视地方民意，且台酒将园区古迹保存区分割出去，恐让古迹沦为孤儿。他就是原来的都更案，这个都更案呢，这边有公园和广场，这边呢是有这个开放空间，这一整块是开放空间给附近的居民跟市民来共享的。好，还有我刚才讲的啤酒产业文化保存区，这边是一个古迹区，在原来的都更案里面是由台酒公司他们继续的来负责来营运，那当然也会由台北市文化局进入哈。那么这个部分必须要受到好好的保存跟保护，被改变之后这一块不见了，好，整个消失不见了。这个就是我要跟大家说明，他未来他说要分给北科大，北科大说他们要有校舍的需求哈，然后可是事实上现在台酒公司呢，他们就分割给北科大是什么呢？把前面这个校舍，好，这边因为一块空地的校舍，北科大一定会拿来使用，来盖他们的校舍的大楼。可是问题是，他们又分割出来这一块，就是我刚才跟大家所报告的，就是啊，这个古迹保存区。这个古迹保存区，我跟大家打100个包票，北科大不会拿来用，因为它是一个古迹区。北科大不会拿来使用。那我想请问一下，台酒把它分割出去了，未来北科大也不可能拿来使用，北科大它为什么会去帮台酒来保存你的古迹呢？所以未来这一块请问一下，要给谁用，给谁来维修古迹的维修，大家都知道是非常非常花钱的，叫台酒把古迹视为赔钱货把它分割出去，但是未来这个古迹会不会成为古迹孤儿？行政院根本没有给我们答案。郑文灿，你躲在行政院里面，顶着一个完全名实不符的什么当什么杰出荣誉校友，你有什么能力？你有什么资格在当荣誉杰出校友？不过就是利用你的一个职位来帮北科大来争取一个校舍，但是你牺牲的是我们市民的权利，你牺牲的是这个古迹应该要维修、应该要保存、应该要活化的权利。所以我们要求行政院
们市民召开说明会，请听我们市民的意见。现场行政院派代表接下陈情书，行政院交通环境资源处副处长黄志源表示，相关规划尚未定案，还要走程序进行土地变更公展，会将大家的意见带回行政院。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。